大家好，我是你们老喵哥。整个前面这个大半个月啊，场上基本上都是阴雨连绵。由于这个进入冬季之后，很多地方呢都会进入到这个阴雨季节，包括接下来到明年过完年之后，都是这种情况，梅雨啊、阴雨啊。所以呢，雨刮器成了我们很多朋友这个烦恼啊，问题特别多，而且雨刮器出问题的情况也比较多。今天呢，喵哥给大家总结一下雨刮器出问题的几种情况，我们应该如何去应对？到底是雨刷胶条不行了，还是挡风玻璃上起了油膜所导致的？针对性的找到问题，然后针对性的解决问题。第一种情况是最常见的，就是刮完之后啊，这个玻璃上面你会看到有很多的水痕，这样跟雨刷这个弧度是一样的。这种水痕，这种情况多半是由于这个雨刷胶条原因引起的。雨刷胶条原因引起的这个地方有几种情况啊，一个呢是雨刷胶条比较脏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像我这个雨刷胶条。是不是它有灰尘，也有这个橡胶老化脱落的这个物质？反正呢，就是这个地方很脏了。最简单的这个办法，临时应急的处理呢，你就是直接用这个毛巾或者用餐巾纸都可以，然后把这个胶条好好的把它这个擦干净一下啊。如果你本身雨刷就是这个胶条没有烂、没有损坏的话，它是可以这个在一定程度上解决的，就是临时应个急是可以的。但是呢，假如说你的雨刷时间比较长了，甚至超过了1年了，那么这种情况，你把这个脏东西擦干净之后啊，它反倒会更严重，因为你这个雨刷胶条本身它里面已经出现这个裂缝了，已经出现缺口了。有脏东西的话，它把这个缺口啊，它把它补齐了，你把这个脏东西洗掉之后，反倒发现这个更不清晰。所以如果说你把这个擦完之后，它这个刮起来更不清晰了，那么多半是这个雨刷胶条它本身已经发生了这个物理损伤，就是雨刷胶条这个地方它已经这个出现的缺口了，缺了牙了，漏风了。所以刮起来之后，残留的水痕会更严重。这种情况呢，如果说你还想用，那么呢也有办法，就用这个3000目以上的砂纸打磨，来回打磨这个雨刷胶条，也就是说，把这种缺口把它磨平了。但是这种做法呢，磨完之后，说实话是治标不治本的。虽然说磨完之后啊，它能够刮干净，但是呢，磨完之后，雨刷胶条表层这一层这个最好的胶把它磨掉了，剩下里面的胶呢，其实性质没那么好，所以刮起来之后啊，你会发现虽然能够刮干净，但是响声比较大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刮起来声音比较大。而且呢，尤其是在晚上的时候，你刮完之后看过去，老有一股油乎乎的感觉。白天呢，你刮完之后，你可以从外面来看，肉眼可能看不得出来，但是我们的手机的相机能够捕捉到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现在是用这个手机相机拍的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这个画面上是不是有这种彩虹的印子？这种情况呢，多半就是这个你的这个前挡玻璃上油膜比较多了。解决油膜比较有效的办法呢，个人用了这么久了，我还是喜欢用这种带研磨材料的。一定要记得啊，就是你买的时候注意看一下，看它的说明书，它里面一定是要带研磨材料，用这种带研磨材料的这个油膜清洗剂把它这个粘到上面，然后呢再用毛巾或者用这个我们家里面刷碗的那个那种纤维刷子，就那种很细的纤维刷子，然后再把它把它刷干净。刷干净之后呢，这个油膜可以控制的比较好。第三种情况呢，就是雨刷在刮的过程中不仅会刮不干净，而且呢还会出现这个跳动抖动的情况，就是刮起来哒，你会看见这个里面的水都会有抖成一片一片的。这种情况多半原因呢是这个雨刷支臂的问题，就是整个这一根支臂松动了。你怎么去检测支臂松动呢？把你的雨刷接起来之后呢，你稍微这个动一动，大家看到像我这个雨刷，大家能看到吧？摇摇晃晃，是不是晃动的很厉害了？随随便便就能够晃动，是由于我这个雨刷支臂这个位置，就是这个接头这个位置啊，它里面由于这个老化了之后呢，这个里面的这个接头已经变得很松动了，整个这个螺丝都松动了。这个修复的办法呢，把这个挑开之后，把里面这个螺丝拧紧。如果说接头部分已经比较松了的话，可以用一些这个塑料物质把接头部分把它卡死一下，然后再把它这个压进去，这样的话就会好一点。假如说支臂接头这个地方没有这种晃动，那么呢，你就要检查这个支臂反面，就是这一根连接臂这个地方，它之所以能够压住呢，是这里有一根弹簧，大家注意看到这个位置了吗？这里有一根弹簧，这根弹簧你注意看，你那个弹簧是不是生锈了？因为这个弹簧一旦这个生锈了之后呢，弹簧它的弹性就会变差，弹性变差就导致这个雨刷这个压下去的时候啊，它这个压不住，不贴合。它在运动过程中呢，由于这根弹簧它这个受力不均匀、不贴合的话，就会导致这个雨刷出现这个抖动、跳动的情况。好了。以上几种情况呢，就是喵哥给大家这个总结的。我们这个雨刷呀，为什么刮不干净？刮的时候为什么会嘎吱嘎吱响？为什么晚上看过去里面油乎乎的？这么几种情况的产生原因以及应对的办法，应该给大家总结的比较全面了。大家遇到的东西都在这里面了。如果大家的这个车子雨刷、挡风玻璃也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可以针对喵哥说的这个一条去对号入座，去找到原因，然后找到原因之后对应的去解决。如果大家觉得喵哥讲的还实在，对你有帮助，给喵哥点个赞，给个关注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